说话，三五爷你说话嗯。嗯，你怎么在这？你住哪？嗯，不用过来，我就是想说。嗯，你地址给我，马上。三五爷开门，三五爷 三烟，三烟，醒醒！醒醒，三无烟，三烟，开门了，三烟，三烟，来了，三烟、啊。 是沙发。你房间在哪里？右手边。 我之后赔给你新的。不是，我是让你小心一点，别伤着自己。 我已经很热了，你这不是热，是发烧。你为什么来我家？你之前不是一直不接电话的吗？先看病再说吧。你干嘛？ 去医院，你觉得你自己能下楼吗？不是你，你只要告诉我下楼转弯的方向就行了。 等一下，下面还是九层台阶，然后左转，灯灭了。有没有灯对我没有妨碍。九，八。 我会害怕，之前灯灭的时候，我都不太敢上楼梯。你是我最。 最深处的梦。